23:50，李亚鹏乘坐的海航班机准时抵达首都机场 T1 航站楼，但在到达出口和 VIP 通道守候的记者们却迟迟没有等到李亚鹏的出现，反而是守在出发出口的记者发现了前晚来接王菲的前经纪人马佳。几分钟之后，戴着墨镜的李亚鹏果然出现在了出口。能不能说两句？谢谢。虽然任凭记者怎么发问，李亚鹏都一言不发，但从表情来看，离婚之后首度现身的他心情还算不错。而说到心情，早在李亚鹏到达北京之前，他在乌鲁木齐某 KTV 唱歌的照片却已在网上曝光，从而引发了网友新一轮的议论。这是跟朋友们唱 K 发泄一下呢，还是庆祝重归单身队伍呢？叶鹏说两句。昨天有人拍到你在那个 KTV， 那个是怎么回事啊？能不能说两句？与两天前王菲抵京一样，李亚鹏离开机场之后，追车大战又再度上演。不过好在当晚的媒体有所收敛，汽车被截停的危险场面没有再次发生，多数媒体都是只追到李亚鹏所住别墅区的门口就结束了拍摄。尽管在9月13号晚的微博当中，李亚鹏就以我要的是一个家庭，你却注定是一个传奇作为离婚的说辞，但这显然不能满足外界的好奇心。这不，9月16号出版的新一期南都娱乐周刊就对两人离婚的原因进行了全方面的分析。9月9号，李亚鹏曾经出席了一家花店的开幕仪式，并当场宣布俨然天使基金将与该花店联合推出新品胭脂花。而在9月13号离婚消息爆出之后，就有媒体收到了圈内人士的爆料，称李亚鹏的新欢是开花店的，并且还提供了两人的照片。这一前后一联想，如果李亚鹏真有新欢，那很有可能就是与这家花店以及这位女子有关。除此之外，李亚鹏的前女友苗圃也因为一条微博成了外界怀疑的对象之一。今天对于我来讲，一个字形容，开心。虽然不知道苗圃的开心与旧爱李亚鹏离婚有没有关系，但在9月13号发布这条微博，加上苗圃前女友的这个身份被敏锐的网友们联系起来，其实也不意外。谁写的第七再生一个小孩？你会有这样的一个愿望吗？其实也可以。除了劈腿之外，也有不少人认为求子失败才是两人离婚的导火索，甚至还有人爆料称王菲前一阵子曾经再度怀孕，但因为胎儿不健康打掉了，而李亚鹏却始终主张把孩子生下来，因此两人就结下了心结。由于微博的观众们应该不难发现，楚家说是在两人离婚消息爆出后最先出现在微博上的离婚原因。但据香港媒体报道，王菲的化妆师好友谢星在9月15号出席莫文蔚活动时就已经向媒体否认了这一说法。谢星透露自己最近有跟王菲进行过联系，王菲并没有什么问题，楚家的说法纯属无稽之谈。虽然李亚鹏在宣布离婚时就同时声明两人的财产独立，不存在分配问题，但外界依然对金钱纠葛归为两人分道扬镳的原因之一。甚至还有媒体报道，李亚鹏在结婚的10年时间里投资夜店、影视公司等生意，亏损了王菲数亿资产。不过与出家说一样，李亚鹏的好友也出面进行了辟谣，称李亚鹏的房地产生意做得很好，不必依靠王菲的资产进行投资。而纵观所有的猜测，尽管其中有的是有图为证，有的是所谓圈内人士的爆料，但猜测终究还只是猜测，事实究竟如何，恐怕只有两位当事人自己知道了。娱乐新天地，前后到底为啥离婚？报道。